将小方巾折成窄条，我们拿一个小铁环，然后给它穿进来，穿进来这样的，然后给它随意的系在脖子后边，这是步入秋天的系法，然后把它放在衣服里边，这样看起来是不是也很美？后边看不到哦，然后前边呢就可以看到小方巾的存在了，是不是也很美？耶！留下眷恋和哀愁，想初见你眼眸，时间停。